Hello，大家好，李嘉欣是公认的大美人，曾获香港小姐冠军。她出生于1970年，即便已经50岁，但每次亮相时仍旧会惊艳众生，斩获冻龄女神美誉。她真的有什么保养秘诀吗？2月17日，李嘉欣分享一张未修图硬照。除了未修图之外，这张图片估计也不是专业摄影师拍摄。照片中的她聚精会神地看着手中的杯子，脸上带着似笑非笑的萌态。硬照状态下的大美人真的很显老，不但皮肤松弛，法令纹很深，眼周以及颈纹也十分明显，皮肤和头发都没有光泽，和半百的年龄毫不违和。看来哪有什么保养秘诀，就连李嘉欣的冻龄也只是一个传说，是靠摄影师、灯光以及打扮、修图等撑起来的不老神话。年轻时的李嘉欣红极一时，情史自然相当丰富。她的择偶标准非常实际，非富即贵。果不其然，与李嘉欣传过绯闻的周慧敏老公倪震、富豪刘銮雄等，个个都是富豪圈中的翘楚。2006年，李嘉欣与富二代许晋亨恋情公开，2008年正式嫁入豪门。之后她慢慢淡出娱乐圈，专心相夫教子。如今爱子 Jaden 已经9岁，前不久李嘉欣晒出全家福为 Jaden 庆祝了9岁生日。李嘉欣五官堪称完美，许晋亨虽然算不上帅哥，但也是风度翩翩。不过 Jaden 的外貌似乎没有遗传到父母的优点。许晋亨的父亲许世勋2018年底去世，虽然平日里李嘉欣极尽孝顺，夫妻俩经常和老人聚在一起，还会秀出合影，但据说许世勋420亿港元左右的遗产并没有能留给家族人员继承，而是拨入家族信托基金和巨额保单，家人定期领取生活费。有传闻称李嘉欣夫妇每月可以领到生活费是200万港元，折合人民币180万。对于普通人而言，这是一笔天文数字，对于花钱如流水的明星夫妇而言，就不知是否够用了。夫妻俩的生活品质并没有因为许世勋的去世而降低，从李嘉欣社交账号来看，他们的日子过得依旧很滋润，经常到处旅游。情人节时，他分享若干合影，每一张照片都十分浪漫，可见他们的生活依旧很阔绰。